国际出现不稳定的因素，是吧？百年不遇的大个大变局。但是我们一方面我们要动用我们的力量克服危机，另一方面我们要从这个危机里面看到我们的机会。如果没有领导力，这种机会就随时就跑掉了，要领导力才能抓住这个机遇。在危机中遇先机，于变局中开新局。疫情发生后，习近平总书记始终在思考着国家中长期经济社会发展的重大问题。2020年4月，他在中央财经委员会第七次会议上首次提出，构建以国内大循环为主体，国内国际双循环相互促进的新发展格局，必须在一个更加不稳定不确定的世界中谋求我国的发展，这是习近平总书记做出的判断。疫情下的世界经济衰退，外部需求大幅萎缩，全球生产体系停摆，供应链中断，外部势力的打压变本加厉。面对一系列复杂深刻的矛盾，习近平总书记指出，我们不应该也不可能再简单重复过去的模式，而应该努力重塑新的产业链，全面加大科技创新和进口替代力度。要瞄准关键核心技术，特别是卡脖子问题，加快技术攻关，这是关系我国发展全局的重大问题，也是形成以国内大循环为主体的关键。从我国进入新发展阶段大局出发，落实新发展理念，紧扣推动高质量发展，构建新发展格局，以一往无前的奋斗姿态，风雨无阻的精神状态，改革不停顿，开放不止步，在更高起点上推进改革开放。构建新发展格局，是否意味着中国将改变现行开放政策？在五中全会后首个主场国际盛会第三届进博会上，习近平向全世界做出了这样的回应：这绝不是封闭的国内循环，而是更加开放的国内国际双循环。不仅是中国自身发展需要，而且将更好造福各国人民。全球疫情仍在蔓延，世界经济迈入寒秋，中国进博会却热度不减，逆风飞扬。据统计，本届进博会累计意向成交726.2亿美元，比上届增长了2.1%。习近平总书记说，我们不追求一枝独秀，不搞你输我赢，也不会关起门来封闭运行。中国不仅为本国经济发展开辟空间，也为世界经济复苏和增长增添动力。